张海清，健康管理师，大学主修生物学专业，拥有20多年的健康管理经验，致力于传播健康观念，普及健康知识。本系列课程，海清老师将通过分享他深入浅出的应用解决思路，让更多人掌握并提升健康管理的能力。大家好，我们这节课呢，继续探讨有关健康的话题。那在健康里面呢，免疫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呢，新冠疫情让我们对免疫呢会有空前的认识，大家都想呢如何提升免疫，去抵抗呢细菌和病毒。但是呢，免疫除了抵抗细菌和病毒之外，在我们身体里面还有呢非常多的功能跟免疫相挂钩的。所以呢，在研究健康、探讨健康的时候呢，我们呢要了解有关于免疫的一些基础原理。那免疫一词呢，是源自于拉丁文，以前表示免除瘟疫的意思。瘟疫指的是各种各样的传染病，而现代医学发现的很多免疫的问题，比如说自身免疫力的发生发展、肿瘤的发生发展，它跟传染病没有关系，但跟免疫有非常重要的联系。所以现代医学呢，重新定义了免疫的概念。免疫指的是机体呢，识别自己和非己物质，并对非己物质加以排除的一个生理性防御反应。那么所以呢，我们在这里面我们要清楚免疫是干什么用的呢？就像识别呢自己和非己，只要身体识别是非己，我们就要把它清澈和排除掉，这是免疫力最重要的一个反应。那非己物质呢，可以是我们外来的进入到我们体内的细菌病毒，也可以是我们体内自己产生的一些物质啊，所以可以是外来的，可以自己是内在产生的啊，比如说像那个移植到体内的器官以及突变的这些肿瘤细胞等等啊，这些。所以呢，免疫呢是我们机体的一种保护性的生理功能，像一个国家的军队，既要防卫消灭国外的侵略者，也要监视抓捕国内的分裂分子一样，才能维护整个国家的安全。所以人的免疫就像国家的国防是一样重要的，所以是我们赖以生存的基本条件。那么掌管和执行这些功能的部门就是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免疫系统呢分三道防线，第一道防线是皮肤和黏膜组织，抵抗所有的细菌病毒的感染，而且呢，它们的分泌物像乳酸、脂肪酸、胃酸、酶都有杀菌的作用，在呼吸道上有纤毛可以清除异物，这是第一道防线。那第一道防线如果致密的话，我们就不容易呢受到感染，特别是我们的黏膜组织，像鼻啊、咽啊、喉啊、气管啊、支气管这些黏膜组织，只要它是健康的，我们就不容易呢受到感染。当第一道防线损伤之后，细菌、病毒、一些外来物质就进入到我们的体液，那体液当中有一些杀菌物质和吞噬细胞，会把这些外来的物质给它吞噬掉，所以这是我们的第二道防线，就是我们的体液免疫。所以第一道防线和第二道防线是我们出生后就直接就有的，人人就有的，不针对某一特定的病原体，对多种病原体都有效，所以我们把它叫做非特异性免疫，也叫做先天性免疫。所以平时我们用最多的就是第一道和第二道防线，时时刻刻都在用的，所以这两道防线主要是防止呢病原体呢进入到我们的体内。那第三道防线是比较复杂的，叫特异性免疫，叫免疫器官、免疫细胞组成啊。所以像 B 淋巴细胞是负责体液免疫， T 淋巴细胞是负责细胞免疫啊。那当然细胞免疫也需要体液免疫来善后。怎么理解呢？比如说我们体内有 T 淋巴细胞时刻巡逻，发现体内有变异的细胞，就是突变的细胞，或者我们简单讲肿瘤细胞啊，那 T 淋巴细胞就负责把这些突变的细胞杀死。那杀死完的那个肿瘤细胞呢，就由 B 淋巴细胞给它吞噬掉啊，所以这两个也是相互配合的。第三道防线呢，是出生后才建立起来的，我们把它叫做特异性免疫啊，是把它叫做特异性免疫。那特
特异性免疫的特点呢，是针对某一特定的病原体或者异物起作用啊。那这个特定的呢是单一的啊，所以它这个专一的免疫机制，针对一种抗原所产生的抗体，只对这种抗原有效啊，对其他抗原无效，或者对变异的也是无效的哈。比如说我们现在打新冠疫苗哈，那只对新冠病毒有效，就其他病毒就无效，那对变异的新冠病毒也无效啊。所以呢，我们说特异性免疫呢是后天建立起来的。那后天如何建立起来的呢？有主动和被动的差别哈。主动呢，就是我们以前打的疫苗，现在打的疫苗，因为疫苗大部分是属于呢灭活病毒啊，进入我们体内之后，我们不会发病，但能够产生抗体，下次同样的病毒来，我们就不会发病，或者我们身体有记忆，我们就会快速的制造出更多的抗体出来啊，所以这是后天形成的啊，这是第三道防线啊。那后天形成比较复杂，那有一种呢是属于呢没有办法，比如说新冠疫情来的时候刚开始没有疫苗，那只能够感染到之后形成的啊，所以这些都是主动形成。那另外一种呢是病危病人把别人的抗体注射到他的体内的啊，这是被动形成的特异性免疫啊。那么特异性免疫呢，总之呢它后天慢慢形成了啊，所以我们身体有强大的这些免疫功能啊。那这么强大的免疫功能在我们体内要执行呢三大功能，一个叫免疫防疫，一个是免疫自稳，一个是免疫监视。那免疫防疫呢指的是对外来物质的识别和排除。免疫防疫呢会表现两个方面，一个是抵御外来病原微生物的感染，因为我们身体会抵抗各种各样的那个外来微生物感染，就我们传统的抗感染，这是我们大家最熟悉的免疫功能，因为在我们生活的环境当中存在着许多可致病的微生物啊，比如说我们吸入的空气、摄入的食物、接触的日常用品等等，表面看起来很干净，实际上存在着大量肉眼看不见的敌人，像细菌、病毒、灰尘、寄生虫等等啊。那免疫防御的作用呢，就是把这些敌人把它阻挡消灭掉。如果没有免疫防御的保护，我们就无法在地球上生存，一粒灰尘就足以令人致命了啊。所以这是免疫防御的第一个表现啊，抗感染。那免疫防御功能正常的时候，我们抵抗疾病的能力就强。当我们出现异常，我们表现在免疫功能就低下，就容易呢发生各种各样的感染。当然免疫防御功能也不能过强，过强会出现超敏反应性组织损伤，也叫做过敏，像支气管哮喘、荨麻疹、过敏性鼻炎等等。所以我们在讲增强免疫，不能够一味增强，其实呢我们免疫刚刚好就可以了，不能太低，太低我们的抵抗力会下降，但也不能太高，太高就容易出现各种各样过敏症状，所以我们要讲调节免疫，而不是要增强免疫哈。第二个呢，就是表现在对移植的器官，我们也一律是严查严打哈。所以这是我们在移植器官的时候呢，要克服的一个障碍，就是器官的排斥反应哈。所以这是免疫防疫表现在对外来的这些物质的表现和反应。那免疫监视功能呢，是指机体呢随时识别清除体内突变的异常细胞的功能。我们身体好比一个大型的工厂，每时每刻都在形成新生的细胞。在这样的大批量的生产底下，因为正常一个成年人每天大概要产生1000亿左右的新细胞啊，那这么大量的一个生产过程当中，会受自由基的影响、空气污染的影响、各种各样的影响，所以就会生产出一些呢次品出来，就是生产出一些突变的细胞出来。那这些突变的细胞没有原来的这些器官细胞的功能啊，所以这些细胞呢，我们通通把它叫做变异的细胞啊。那每天呢，大概呢，如果在正常环境底下，比如说我们每天会产生出5000个这样的一个变异的细胞。那当我们免疫系统正常的时候，我们会及时的把这5000个突变的细胞给它清除掉。但是呢，当我们免疫功能低下，比如说我们每天能够清除5000个，但现在免疫功能低下了，只能清除4000个了。或者说我们去到一个空气污染非常严重的地方，它产生的那个突变细胞呢超过5000个以上，比如说有
六千个了，我们本来只能够处理五千个的，现在六千个了，就剩下一千个没办法处理。所以免疫力低下或者去到空气污染的这些地方，会产生更多的突变细胞，所以我们免疫系统就无法及时的给他们清澈排除掉。所以无法及时清澈排除的话，这些突变细胞就会在我们身体里面绕过我们的免疫系统潜伏下来。那潜伏下来这些细胞呢，它就会慢慢的呢生长繁殖哈，那因为这些呢是不具备任何功能的啊，但是呢生长繁殖呢在少的时候我们是没有办法呢去把它检测出来的，当我们长到几百万个我们也看不到，长到几千万个也看不到，长到上亿个了才有一个针头那么大哈。所以呢我们说为什么肿瘤细胞一发现都是中晚期，因为早期我们是很难发现的，所以呢在我们的免疫功能低下的时候，我们就会表现出呢肿瘤体质啊，肿瘤细胞就越来越多啊，所以免疫监视功能主要是清除体内的变异细胞的功能啊。那免疫自稳功能指的是机体识别、清除体内衰老、死亡的细胞啊，所以这些是我们自身的细胞，因为我们细胞在新生的同时有很多的细胞衰老死亡，所以它在这里呢会起一个维持内环境稳定的作用。那当然当免疫系统功能混乱的时候，会把正常的细胞也要把它清除掉，所以类似于战场上自己人打自己人的情况，所以我们把它叫做呢自身免疫性疾病啊，像系统性荨麻囊疮、类风湿、前列腺脊柱炎等等，这些都属于呢自身免疫性疾病啊。所以免疫自稳是清除体内自己的衰老死亡的细胞啊，免疫监视是清除我们已经变异的细胞，也就是预防肿瘤和癌症的。免疫防疫呢，是清除外面进入到我们体内的各种各样的一些物质啊。所以这些的反应，我们都会产生免疫反应。那在产生免疫反应的过程当中，会产生各种各样的一些免疫症状啊。那这些症状呢，我们通通把它叫做炎症反应。所以我们下面呢简单了解一下呢有关炎症的话题啊。简单讲呢，就是我们讲的机体呢对外源性物质、内源性物质识别，只要是非己，我们就启动了免疫反应，产生免疫反应之后呢，消灭了这些因子之后，从而呢让身体恢复健康的整个过程和反应，我们把它叫做炎症啊。那通常情况下，炎症最有益的是人体自动的防疫反应，比如说我们有伤口细菌感染，我们产生炎症，抵抗了细菌之后炎症好了，起修复组织的作用啊。但很多时候呢也是有害的，像人体的自身攻击、透明组织炎症和机体的慢性炎症都是对机体有害的啊。那产生炎症反应的整个过程呢，它会有一些生理性的变化，包括了变质、渗出和增生啊。局部呢组织发生变性或者坏死，我们把它叫做变质啊。炎症组织旁边的一些液体的成分会渗出来啊，所以我们把它叫做渗出。那实质细胞、间质细胞的增生啊，就把它叫做增生的部分啊。我们就看看当我们手划伤了一个伤口不久，你会发现首先出现什么呢？变质，就伤口旁边的这些皮肤呢已经跟以前的是不一样了，就细胞和间质细胞开始变硬了，对吗？啊，所以这个就是变质。那变质的同时呢，血管里面的这些组织液就跑出来，因为白血球啊这些组织液就跑出来了，跑出来之后这边就有呢液体渗出来了啊，所以这是炎症的发生的渗出。那渗出完之后，伤口呢要把它修复回来，刚开始会产生变质反应，然后慢慢的呢伤口不太深，我们伤口就完全修复回来了。如果伤口太深，留下伤疤，这个伤疤的部位就属于炎症反应的增生的部分啊。那炎症呢，在产生病理变化的同时呢，它会有一些症状表现。有一个地方出现红肿热痛，我们都知道这个地方干啥了，发炎的嘛，所以有红肿热痛就是局部的一些生理性的变化。那如果是全身的生理性变化，当我们有低热高烧的时候，代表全身的炎症反应的一个变化。然后慢波睡眠会增加，就是嗜睡啊，就一直睡不醒的那种。然后厌食，肌肉和蛋白降解会增加，补体凝血因子会合成增加，白细胞增加，就是我们在做血常规的时候，你就发现白细胞已经增加了。所以这是属于呢全身的一个炎症反应。
那为什么会出现发热的症状呢？如果我们要去抵抗呢细菌病毒的话，那么发热会提升我们身体的免疫能力，特别在抵抗病毒方面，发热是显得尤为重要。比如说我们病毒感染，不管是流感感染、新冠病毒感染，我们都会出现一个发热的症状。发热呢是一种能力，是我们一种免疫系统表现的一种能力。但是如果没有专业培训的妈妈呢，当小孩子病毒感染一发热呢，就想用药把体温给他降下来啊。那当体温降下来的时候，免疫力就下降了。我们温度提升的时候呢，一个是我们自己的免疫能力提升，还有一个呢会抑制了病毒的繁殖能力。当然我们也不要让自己温度那么高，正常到39度半左右就要进行物理降温了。那物理降温一般我们会用温水擦，不能用冰水和酒精。冰水酒精同样降的速度非常快速，在病毒感染的时候，我们希望保持一个高温，就是在39度左右啊，那么我们的抵抗力比较强啊，那能够呢更快更容易的呢去抵抗病毒啊，所以不要随意的把体温给它降下来。那反过来讲，发高烧是一种能力啊，你看小孩子一发高烧就39度以上了，成年人要烧到39度以上都不太容易啊，因为呢成年人的体质没有小孩子那么好，正常我们感染的话能够烧到37度半、38度、38度半那已经很厉害了啊。如果有一天我们流感病毒感染了，能够发烧到39度，说明说你的免疫力非常好，这是第一。第二，恭喜你，就是你体内的很多肿瘤细胞就被杀死了。因为我们肿瘤细胞最怕的就是高温，肿瘤细胞最喜欢的温度是35摄氏度啊，所以我们身体低温的部位就容易呢长肿瘤细胞。比如说女性的乳腺表现在体外，所以呢它温度相对比较低一点，又没有肌肉组织，所以呢温度低就容易长肿瘤细胞。还有就是我们的肺部，我们一直呼吸空气，呢肺部这边温度也是比较低的啊，所以呢也容易呢长肿瘤细胞。我没有听说过心脏长心脏癌、心脏肿瘤的，因为心脏这边呢新陈代谢速度非常快，温度比较高，没有肿瘤细胞可以生存的地方啊。所以如果呢你会发高烧到39度6，那会杀死很多的肿瘤细胞啊。所以我们说癌症晚期的人几乎前十年是不发高烧的。所以很多人呢听到这句话就要算了，我到底多久时间没有发高烧了啊。那么这个逻辑一定要知道哈，就是癌症晚期人前十年不发高烧，并不代表你不发高烧十年会得癌症哈，只是呢可能我们的免疫系统好，我们也不会发高烧哈。但是其实尽量呢一两年发高烧一次还是对身体健康有好处的，因为会让我们免疫处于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状态哈。所以我们说发烧是一种能力，一样的我们打喷嚏也是一种能力，因为你打一下喷嚏之后呢，我们免疫系统瞬间提升20倍以上，在那个瞬间啊，所以这是我们身体免疫非常重要的抵抗外来细菌病毒的一个能力。包括我们咳嗽也是一样的，不是太激烈的咳嗽呢，很多时候就会把我们体内的痰给它咳出来的啊，所以在中医里面呢就认为说必须把痰咳出来才非常重要啊。所以打喷嚏啊、咳嗽啊都是一种能力是吧，是我们免疫反应非常重要的能力。好，所以我们说呢，当我们全身发烧就代表它是一种免疫反应，也是身体的一种炎症反应啊。哪一些我们身体是属于炎症反应呢？其实我们知道说只要是后面写上一只炎的就是炎症反应的，比如说我们的免疫系统，比如说过敏，它也是身体的一种炎症反应。那皮炎，各种皮炎像湿疹、牛皮癣、痤疮啊，这些都属于呢炎症反应。那自身免疫性疾病像红斑狼疮、类风湿性关节炎、那个桥本氏甲状腺炎等等啊，所以只要写炎的它就是属于炎症反应。那在神经系统这些症状呢，很多人呢就没有把它当成炎症反应啊，其实呢它也是属于呢身体的炎症反应。比如说小孩子的注意缺陷症啊，其实也不单小孩子，成年人是一样，就当我们注意力不集中，拿起书来一看看不进去了哈，就是很难呢注意力集中下来哈，叫做注意力缺陷症。注意缺陷症也一定是脑部炎症的一个表现啊。那包括偏头痛也是一样的，脑血管有炎症造成血管收缩，局部缺氧，那会
造成了偏头痛的症状啊，莫名其妙的眩晕，那一定会有炎症的。小孩子的自闭症、老年痴呆、神经退行性疾病，像阿尔茨海默氏症、帕金森等等啊，总之呢，只要有异常的症状表现，就代表着是身体的一种炎症反应。那循环系统呢，就在心脑血管系统上，一个是心脏跳动异常，比如说窦性心律过速或者过缓，然后呢心率过快或者过低，很多时候是属于呢一种炎症反应的表现哈。那么还有一个呢是血管异常表现，比如说我们情绪啊、压力啊，会造成的血管收缩，血管有毒性啊，血管有炎症，一收缩就会有造成血压升高，就情绪型的血压升高，它一定会有炎症。那如果长期饮食结构异常造成的脂肪在血管壁上沉积，血管上有斑块，颈动脉斑块、主动脉斑块啊，斑块钙化、硬化，它一定会有炎症反应啊，就是我们所说一定会有免疫反应，因为这些在免疫系统当中很容易识别成非己，因为它是属于呢那个器官损伤的一部分啊。那在泌尿系统呢，有啊肾小球肾炎、膀胱炎、前列腺炎啊。炎这个字加上去，就是本身就是炎症反应了，就说明说在这个地方我们身体发现了它有损伤的部位啊，所以我们才会启动呢免疫反应啊。所以为什么会有肾小球肾炎呢？啊，除了细菌病毒感染之外，很多时候就是因为这个肾小球受伤了。肾小球受伤之后，我们身体免疫系统识别受伤的肾小球就变成非己了。非己呢，很多的免疫细胞要在这边聚集，聚集完之后就产生了炎症，长期炎症之后就会变成了慢性肾炎，最后慢性肾衰竭啊。所以炎症呢不能够长期的啊，所以我们说肾小球肾炎它是属于身体的免疫反应，膀胱炎、前列腺炎都是一样的，那原理是一样的。那食道反流一定会有炎症嘛，因为食道反流会伤到食道，会产生炎症。各种各样的炎性的疾病啊，比如说刚开始叫浅表性胃炎，后来变成慢性胃炎，后来是胃溃疡，后来变成非萎缩性糜烂性胃溃疡，最后变成萎缩性的胃炎，所以这是一直发展到萎缩性胃炎之后，几乎呢就快到胃癌前身了啊。所以这整个系列都是胃部有炎症的反应啊。那肠道也是一样的，当你天天呢无法大便、无法成型，肠道呢易激综合症的出现，这些都属于呢肠道的炎症反应。肝的炎症，各种各样的肝炎啊，以及呢胰腺炎啊，这些本身就是炎症反应。那么在呼吸系统呢，我们会表现在鼻窦炎、支气管炎、肺气肿、哮喘等等这些症状啊。小孩子容易有腺样体肥大啊，腺样体肥大呢，很多时候是小孩子严重缺乏维生素 A， 那么缺乏之后呢，它里面的这些上皮组织细胞脱落，就产生了炎症反应，长期炎症反应就变成腺样体肥大。肌肉系统在纤维肌痛、骨性的关节炎啊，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到一定年龄之后，表现出全身酸痛。一酸一痛就是炎症反应啊。那有时候我们去到那个中医推拿馆做一些推拿、按摩、拨筋、刮痧、拔罐、放血、针灸等等这些的手段呢，就是把我们肌肉上的炎症给它推开，包括我们关节部位会有炎症造成的各种各样的关节炎。所以当我们去做这些中医的理疗的时候，你会觉得非常舒服啊，然后非常放松，它说明了我们身体的肌肉组织和关节组织呢是有炎症的，因为炎症会让我们身体呢酸痛紧张的一个状态。那么当我们去做完这些中医理疗之后，我们会把这些炎症因子啊、白细胞啊，通过呢那个理疗方法给它推到淋巴系统，然后去进行我们身体的给它排泄掉，所以我们会觉得哇非常的放松哈。那特别是坐越久之后呢，承受力越来越强，那就代表长期炎症之后的那个痛觉神经都已经钝化了哈。你看如果小孩子如果你不是专业的推拿，你一动他的身体他会觉得痒，他不会觉得非常放松，因为小孩子炎症没有那么厉害嘛，成年人炎症就非常厉害。所以中医理疗的作用就是把我们这些炎症因子用推拿给他推开哈，所以这也是身体的炎症反应。其他的糖尿病，糖尿病身体一定炎症反应很厉害，造成的胰岛素拮抗的反应哈，所以糖尿病人呢身体一定会有呢全身炎症出现啊。所以我们一般讲糖尿病的人呢，他不单单是要关注血糖，他一定要定期做检查，因为身体一定会有结节、肌肉囊肿出现。肥胖症，
肥胖是属于一种病啊。有人问说有没有呢健康的胖人？没有啊。世界卫生组织认为肥胖就是一种病啊。那当很胖的人，他身体一定是有很严重的炎症反应的啊。所以胖的人他一定每年都要进行定期体检，炎症反应在器官上他都会呢表现出来啊。所以肥胖也是一种炎症反应啊。那慢性综合疲劳啊，就是慢性疲劳综合症，就我们一直觉得睡不管睡多久我们还是觉得非常疲劳，这种啊也是属于身体炎症厉害的。各种各样的肿瘤癌症，那就是长期炎症的结果啊。包括我们癌症去做一些肿瘤指标筛查的时候，那些肿瘤指标升高，其实肿瘤指标升高呢它代表炎症厉害，越高代表炎症越厉害啊。所以癌症也是炎症的一个表现形式啊。所以这些都是身体的炎症反应啊。所以我们来看炎症的小节啊。炎症是体内正常的生理过程，用于抵抗异物入侵并修复组织损伤。那急性的炎症是有利机体的，那慢性炎症对机体是不利的啊。一旦开始如果没有去干预它，它就会一直的持续下去啊。那炎症的损伤可来源于外伤、感染、环境毒素或者不良的食物等等啊，可以是外来的。损伤呢持续存在或免疫系统反向调节的时候，就会出现了慢性炎症啊。那自身免疫出问题的时候，也会出现呢慢性炎症。那多数的慢性病都跟炎症过度活跃或者持续的时间过长是有关系的哈，所以慢性病直接跟炎症挂钩哈，长期的炎症一定会导致各种各样的慢性病出现。那么炎症呢，在临床医学上，我们会用各种各样的消炎药来抑制炎症，但它只是呢属于呢炎症处理的下游症状。那健康管理，我们要追溯到上游，解决导致炎症发生或持续的根本原因哈。所以临床医学只能用药给你消炎。对于我们来讲，我们要解决的是为什么会产生炎症啊？这炎症上面的因在哪里，要去把它啊解决掉啊。所以这是我们要去做的啊。所以在健康管理上面呢，要做炎症的干预啊。